这个真的可以吃吗？可以吃，可以吃。来一份这个爆炒鹅卵石。好的。怎么办的呢？16一份。来一份。老板，这个玩意怎么吃啊？说一口放嘴里，说一口就丢。这是老硬菜呀。这个嘎嘎硬的，生牙。那我吃完这石头还要还给你不？不用了，可以带回去做纪念。一石传三代，人走尸还在啊，回去可以继续做啊。好，打包，出锅。打包盒一装，白酒一放，啤酒随便放啊。好的。再加点油。好，拿好。好，谢谢你。